那么说到美国在菲律宾的布局呢，其实有一件事也挺有意思的。这个呢是来自于中国方面的一个最新的报道，是这个玉渊潭天。我相信大家对这个自媒体也非常熟悉了啊。他的一篇报道说的是什么呢？说菲律宾啊，其实不仅仅是在军事方面受到了美国的一些控制也好，或者是说呢影响也好，它在当地的教育方面其实也是影响深远的。那么就看到呢，在官方的一个教育部出版的五到七年级的社会学教材当中，里边其实是刻意的美化了美国的殖民历史。我截了几张图，大家在画面上可以看一下。比如说它里边呢就强调说美国士兵是菲律宾的第一批老师，还说什么呢？还说美国人在菲律宾的重要遗产是公共卫生和福利系统，说美国人可以照顾菲律宾人的健康。所以通过教育这样的一些文化手段去渗入，或者说去影响下一代，是美国一些比较常用的方法。所以针对这样的动作，季老师您如何观察？你那动物被关在动物园里面，你说他要不要感谢那个动物园的园长？因为也给他吃啊，也给他看病啊，对不对？可他就是动是，物园，他本来住在外面，对不对？被很抓到舒动物服园，呀，那你说动物园的动物要感谢动物园，那说得通吗？对不对？其实菲律宾这个国家是很腐败的，什么都可以用钱解决的。菲律宾本来就有一些亲美分子，因为菲律宾这个国家，这个就是说跟我们中国这个哈。文化悠久哈，这个历史哈，光荣历史不一样。这些国家，说实话，真的在这个啊，这个它没有独立之前啊，没有菲律宾这个国家，它就是西班牙殖民地跟美国殖民地啊，就是这样。然后呢，应用这些家族势力在控制这个国家。真正的这些老板，就是在透过这些下面的这些啊，怎么讲呢？非奸呐、啊。来控制这个菲律宾，那西班牙时代是这样，美国时代也是这样。那当然独立以后，这些啊跟美国合作的这些啊菲奸的话，他这个他还有后人，那他还在啊。所以菲律宾一直有个政党啊，很奇怪的，就是说啊，他要求菲律宾再度成为美国的第51州，这个政党，而且还有人很多人支持他。所以这个国家，天你哪！要他自己没有，他自己没有那个骨气，你没办法。他就是没骨气，他就是要做人家的哈，就是要去就要加入人家。所以我觉得这种事情在菲律宾应该很好做，只要没有人反对。美国啊，施点小惠哈，叫他的政府做这种哈改变是不难的。在这种地方，很多都是用钱的，而且本来就有一些对美国啊。心存感恩之情的，在每一个殖民地都有，每一个被殖民的地方都有，包括台湾，不是我们也常在骂一些什么日本皇民吗？这种皇民的心态跟这些日本的菲律宾的这些人士哈，希望成为美国51州是一模一样，所以呢，这就考验当地人你是不是哈，你讲这个时候你有没有忘记？你被殖民者所残害的这一些啊，祖先，菲律宾美军在菲律宾也杀了不少人啊。你独立运动的时候，你也杀了不少，美军也开枪开炮的，就杀了不镇压了不少人啊，对不对？那这些人就是说，我觉得就基本上菲律宾内部就有一些亲美分子，再加上美国现在也开始洗脑，哎，来要这个菲律宾人啊重新对美国感恩戴德，那很容易啊。加上少部分用点钱，对。另外，菲律宾的这个现在的小马可斯总统啊，他的爸爸是一个大贪污者，他贪污的钱是数百上百亿美金，最后因为他控制不住内部的情势，美国就把他装到这个航空母舰，就把他送到夏威夷去了，对不对？那贪污者他在国内他。通常不会怎么样，独裁者把钱放在菲律宾的，他垮台钱都没有，很多财产都在美国，听说有上百亿。那这些是小马可斯的钱啊？对，小马可斯为什么对美国百依百顺？这是有历史背景的。对，他要不要他家族这些钱？美国人说不是你的就不是你的了，说是你就是你。对，所以就变成就阿扁的儿子当时。在美国买了2栋豪宅，一个在纽约曼哈顿区，一个在他上想要上学的那个 Virginia，
Virginia University 那个学校买了2栋豪华公寓，因为他阿扁跟美国闹翻了，结果阿扁的案子一成立，美国法院就把这个阿扁他儿子在美国的2栋豪宅拍卖掉，哇！拍卖以后呢，一部分留在美国，一部分还给台湾的政府，说这个钱是他贪污的钱，我现在帮还你收你！回来，还给你们。美国是这样干的啊，美国也哇可以跟塞！马可思讲说，他爸马可思那个说马小马子爸爸大在贪菲污！律宾，这他有在美国有100亿美元的这个资产，都是在菲律宾人民的血汗钱，我帮菲律宾人把讨债把你钱通通归公还给菲律宾，一部分留一半自己用，一半给菲律宾，小马可思一点办法都没有，所以他必须是，要跟美国人做美国人的走狗，你说他是菲律宾人的总统还是美国人的怎么样？还是美国人的什么孝子贤孙，对，他要做哪一个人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是，所以你就看到他在这些很多立场上，你就看到美国对菲律宾的影响。那美国当然很急啦，好不容易抓个这样子的，这个怎么讲呢？好像是一个可以听完话的全人，操控的一个，哎，还有，对，因为他有把柄在我手里啊，所以就一看就马可是他跟中国这样硬谋，对菲律宾有什么好处？一点好处都没有。那可对，是呢，好处是他个人的，哎，不是菲律宾人民的。对，另外当然他也可以对外说，哎，你看美国要给我5亿美金的军援，哎，军援的话正好去买通菲律宾的军方啊，他免得这个菲律宾的军人又政变，哎，5亿又搞了3个5个军事基地，对，然后跟中国冲突又搞了又骗了2艘日本的这个海警船。对，都是非常新的，2790、1970都是3000吨的海警船，所以他借着这种，他表面上你看我们拿了这么多好处，第二个我是维持国家主权，其实是保护他在美国家里的这个家产。哇，好现实哦！而且听完建老师这么一讲啊，就知道，就说呢，我是蛮觉得心疼菲律宾的这些孩子的。你说他祖祖辈辈被美国洗脑，现在又要开始去洗脑自己的孩子，这其实是一个很悲哀的现实。而最终的原因却是因为他个人的利益，真的是希望菲律宾可以早一点吧，从这样的一个环境当中出来。